这鲈鱼啊，营养价值高，关键它的肉质还比较肥美，但再加重老是有一股腥味。其实啊，关键的6步你们没有做到位。这鲈鱼啊，买回来已经去过鳞、去过内脏了，但是有一点大家一定要记牢了，这里面的贴锅血一定要把它清洗干净，要不然它是腥味的一个主要来源。我们把鲈鱼身上的水分给吸干，然后呢，给它进行一个改花刀。我们在鲈鱼尾巴这个地方，我们改个花刀，要不然它站不起来。改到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很多朋友在家做鲈鱼啊，忘记了这一点，它的一肚子这里比较薄，而呢一背比较厚，所以一肚子熟了，这边还是半生不熟的，所以它也是一个腥味的主要来源。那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？很简单，我们把鱼翻过来，然后在壁上我们改一下花刀。好，现在我们碗中放了一点水，然后呢准备一点葱姜，加入少许的料酒。然后把我们的葱姜捏出汁水，这样可以更有效的去除腥味。我们现在啊，用葱姜水在鱼的里里外外全部涂抹上，这样呢可以更有效的去除它里面的腥味。好，我们把鱼腌制10分钟时间，大家记住啊，腌鱼的时候千万不要去放盐，要不然鱼肉会很柴。好，我们的鲈鱼啊已经腌了10分钟了，把身上多余的姜片啊、葱全部拿掉，然后在蒸鱼盘里面我们放了葱姜啊，按照这个方向去放，这样呢可以形成空气的对流，让我们的鲈鱼啊一起成熟。好，咱们现在锅中水开，把鲈鱼上去蒸6分59秒，多1分不行，少1分也不行啊。好，咱们现在时间差不多了，香味已经十足了，现在可以开盖出锅了。这蒸鱼的水啊，我们先别忙着倒掉，等会儿教大家一个小技巧。我们只需要用2只筷子，然后在鲈鱼嘴巴里面往下面捅，小心点啊，这个鲈鱼蒸熟了，它很容易散。然后我们轻轻的把鲈鱼挑起来。把里面的水蒸气倒掉，然后我们把鲈鱼装盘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啊，我们来调一个碗汁，2勺的蒸鱼豉油，1勺的生抽，然后呢，再放入少许的蚝油，蚝油啊不会太多，千万别忘了，最后我们放一点糖，酱汁调均匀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把调好的碗汁啊，在鱼的周围把它淋下去。然后我们在鱼身上撒入多一点的葱，这样味道会更香。爱吃辣椒的朋友，我们可以撒点小米椒粒，也可以起到一个装饰的作用啊。他们的灵魂伴侣胡椒粉，我们可以少撒一点，可以去腥增个香。最后啊，我们淋入了油。这道老人小孩都爱吃的鱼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学会的朋友赶紧给家人做起来吧。